小姐，我被墨西公司的绿茶给挤走了。什么？我去会会他。莫总，这位是？这是新来的实习生。这实习生都要莫总倒水。你好，我是小丽。你怎么走路的？眼睛不要就捐了。你，哎呀，莫总，这新来的故意推我。那个，我没看到，要不再推一次吧？这新来的真不简单，你莫总都搞定了。跟林氏集团的项目交给你了啊。莫总，他一个新人负责这么大的项目，肯定很吃力。要不啊，还是交一个人做事太辛苦了，那就你们俩一起负责吧。好的，这大项目就应该是我的，凭什么让他一份功劳？搞定。既然你全写完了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莫总，项目企划书我写好了，您看一下。这个项目不是你俩一起负责的吗？他人呢？他呀，没到点就走了，根本就没点规矩。迟到早退啊，是常有的事。所以这些都是你写的？对呀、啊，我熬了两个通宵才写出来的呢。哦，写的不错，后面合同的事情就交给他吧。好的，带着合同来会议室，李杜马上到了。好，马上来。哎，你先去会议室吧，那个文件我待会打印的给你带过去。谢谢，那我先去会议室了。尾款上少一个零，到时候这项目的功劳可都是我一个人的了。莫总，这项目500万，所以给我打了一折啊。是5000万。怎么会少了个零？你怎么能犯这么低级的错误呢？莫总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合同上的金额直接少了一个零，公司的损失可不少啊！要不我们直接炒了他吧？自己做过什么，心里没数吗？天天想着整我，不如想想你下一份工作简历投哪个公司。莫总，你看他一个实习生那么大的口气。谁说他是实习生了？他是我亲姐。莫总，公司是我的，我爱写几个零就写几个零，但从今天开始我不想再见到你。